这个鸟叫做卡罗莱纳长尾鹦鹉。游戏通过彩蛋让大家知道它背后的故事，让我们值得深思的故事。所以这个视频送给能耐心观看完整的观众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憋屈的梵高。游戏里呢有一个彩蛋，相信很多玩家都错过了，或者这个彩蛋你遇到过，但是它让你一头雾水。情况是这样的，在游戏中，如果玩家在这片区域，在这里会遇到一群小鸟飞到天上，这时呢，我们拿出枪去打它的话，游戏呢会要求你来完成猎杀卡罗莱纳鹦鹉。可是呢，这个任务不论你怎么去杀这个鹦鹉都无法完成，所以很多玩家就会在这里无限的去杀鹦鹉，直到杀到最后一只也没能完成任务，这就让很多玩家一头雾水。其实这就很显然，杀了这么多都不能完成任务，这对于强迫症玩家来说肯定是非常痛苦的。所以呢，创作者肯定是想让我们抱着好奇心去查阅关于它的资料。于是呢，我们在网上找到了关于它的资料。原来它已经灭绝了。卡罗莱纳鹦鹉呢是一种北美的土生土长鹦鹉，在印第安的神话和绘画里面，我们都能看到它的身影。当地人呢都管它叫黄脑袋。19世纪呢，因为环境遭到了破坏，所以这种鹦鹉呢，它就被迫只能到农户的庄园附近呢寻觅吃的。这个鹦鹉有一个特点，如果自己受伤了，方圆3公里的鹦鹉听到它的叫声都会赶来围住这个受伤的鹦鹉。也正因为这个特点，人类利用这个受伤的鹦鹉骗来了很多鹦鹉进行了捕杀。当然呢，这个鹦鹉确实是破坏了农户的庄园，才遭到了捕杀。毕竟在当时这种鹦鹉在美利坚北部非常多，而且分布也特别广。不过这种鹦鹉真正灭绝的原因至今也是一个谜。我们因为这个游戏查到这个关于鹦鹉的资料，这个时候我想你应该知道这个鹦鹉因为什么灭绝的吧？不错，这个游戏就是想告诉我们，我们因为任务不停的一只又一只的杀这个鹦鹉。游戏就是想告诉我们玩家，凶手呢就是你，就是我们人类。而我们不是靠猎杀让他们灭绝的，是因为我们破坏了他们生存的环境。1918年，地球上最后一只卡罗莱纳鹦鹉呢，在美利坚的一家动物园死去。这种鸟呢，其实寿命可以活30年，而且它吃的食物也特别广。想想这样的一只小鸟，它都在悄悄的灭绝。游戏仅仅是想通过彩蛋让我们大家知道我们人类是凶手吗？我觉得不是这样的。当然，游戏确实是用这种特殊的方式让我们体验到了一种动物灭绝的故事。但是呢，除了这些，它背后还有很值得我们反思的问题。想一想，当你每天抱怨天气越来越恶劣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是地球环境遭到破坏而导致的。其实我告诉你，不仅如此，亚马逊地球最大的一块绿肺，现在此时正以每天一块足球场那么大的尺寸被人类开采而破坏。当然，此时的海洋也在遭受着更严重的破坏。每天当你看到一种动物被宣告灭绝的同时，我们应该警惕危险正在慢慢的靠近我们。保护动物，爱护环境，这样的老套话题从上个世纪一直到现在都在倡导。其实除了我国和一些国家进行良好的控制和保护，但是地球那么大，至今还是有一些地方没有得到有效的保护和控制。本来我们可以很自豪地跟后代讲，我们居住的家园是一颗完美的星球，可是蓝天白云在慢慢地离我们而去，那些动物也在渐渐地消失在森林中。那一切的元凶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人类的欲望。然而呢，地球正在慢慢的讨厌我们。视频里的大家因为这只鹦鹉听到了动物和地球正向我们悲鸣。其实我们应该从点点滴滴上去爱护环境，有意识的去保护地球，关怀这个孕育我们人类的家园。因为本身我们作为地球上的高级动物，有责任应该站在最前面去保护我们的地球。